哇，你安尼唔通啊！冰箱煮甲乱糟糟，无怪袂恁呐。无你教我要安怎整理？好啦，我们来整理一下啦。你这个优格破起来了，坏掉了吧？下面还有那种沙茶酱，你怎么收的啦？啊，我一直帮你整理啦。好啦，交你啊。阿妈，喂，你转来哦？啦，我有买物件转来啦。我你秘书哪安尼啦？冰箱安怎？哦，我这个啥那有臭味？迄饲牛买的猪吧？哦，这臭安尼？无迄正常啦。唔通啦！啊，这个胖嘞，过期安尼。这日子艰苦尔啦。嗯我烘互你食啦。免，啊，你豆豆食就好。啊，这个嘞，顶扣扣，就包。这我看者，这包啊，多瑞的暗肠啊。道理，嗯你哦，看无好，看无好。这虐狗行为呢？无啦，哇，你安尼唔通啊！冰箱煮甲乱糟糟，无怪袂恁呐。无你教我要安怎整理？好啦，我们来整理一下啦。阿妈，跟你说啦，这个水果啊，你看苹果，还有这是什么？火龙果，它其实都要拿那个保鲜盒把它分装好，才叠起来。麻烦哦。哎，怎么会麻烦？这些酱料啊，其实我有在帮买小盒子，你可以很清楚的知道怎么拿。青菜煮就好啊。哎呀，不要再青菜了啦，还有这个啦，大蒜这种味道重的东西一定要杜绝味道，哦，不然你的高丽菜都会有那种大蒜味了。香啊。哎，这个是怎么了啦？你这个优格破起来了，坏掉了吧？下面还有那种沙茶酱，你怎么收的啦？啊，我一直帮你整理啦。好啦，交你啊。好，阿妈，那这就是我们一般在生活用品店买得到的一些保鲜盒。对，那我们现在就一个一个把它放进去。哦。那首先这个，我们说有时候日式冰箱啊，它比较深，所以有时候我们在拿饮料的时候，可能要一直拨，所以我们这个装上去之后，就可以拉出来，看选你要的饮料。哦，那就这样子放上去。安尼放上去。嘿。对。哦。一次就是摆4罐。嘿，安尼就变百事可乐。对，摆4罐可乐。嘿，对。啊，这细咖的呢？这个的话，我们可以放一些像我们的这个火龙果。火龙果。对。安尼放袂使。也没有说不行啊，只是我们要增加那个收纳的空间啊。假如说今天你这样子，就变果汁，这样子我就看不到这里面东西。哦，对，这麻烦哦。好了，我们先放水果。哦。拍子，我不要浪费，赶快吃掉。阿妈吃水果，变甜哦。好，那南瓜也是一样。再来这个其实非常方便，我们有时候可以挂在门旁边，我们酱料啊，其实常常都躺在地上，对，不好找，对，我们就是把它立起来，这样子，然后之后我们等一下挂在冰箱上的时候，你假如今天就算要拿，直接拿出来，一个一个翻，较好吹，对，较好吹。这细的鸭放啥？对，这个鸭的话，他们其实可以放一些，像这个，我们这边的话，帮我准备了蒜头。蒜头味道比较重，所以有时候我们没有把它，因为它味道比较重，所以我们有时候需要把它味道隔绝一下。好，对，看起来。对。那这个的话，像我们的苦酥酥，我们就把它分装到里面去。等下内底。对。这个就通常不用洗洗的话。不是，要吃的时候才洗。哦。对，这样子盖起来。这个我们有时候一些饼干这个我们可以找那种大罐子或者是这种透明的塑胶袋，我们可以知道里面放的是什么东西。看你来底。对。来。这是啥？
这个是放那个切。不是，放那个饮料有时候这样会滚来滚去的，有没有啊？我们这样就可以一瓶，它就不会滚来滚去。这世界阿伯豆啊？我们可以放小米酒。小米酒。哎，那边。这样多有几罐。对。哦，这样子，它就不会滚来滚去了。那这个的话，我们最常见的，有时候会放米，因为米啊，我们放冰箱才不会长米虫啊。米虫。不，饭桶，那这个扣啊放进去，还有一个最后的一个发泡，这啥洗菜？不是啦，这个在我们玻璃层板，我们这个可以放进去，最重要的是它一个伸缩。以前我最爱吃的那个乌龙面有没有？对，刚刚好。这样就可以分2包哦。我们现在在吃面。没有滴水，那我们有滴水啦，我们没有滴水啦。对。好，那我们现在把它放回去吧。哎呦，那你真哩遮清气啊！那是给讲的啦。阿嬷，我跟你讲，以后生熟食尽量分开放啦。安怎讲？因为它会有一些异味，因为像刚才那个绞肉泡草，所以我帮你准备了这个咖啡粉。你拿杯子，然后保鲜膜把它装来，戳几个洞。它可以消除异味。那包含这个柠檬，也是放在那边可以清新。对，我们把它放在这里面。那你。头壳那淡淡，多瑞颜料啦，无啦，冰箱伫滴水啊啦，有吗？我冲来去啊，唔是我啦，好，阿嬷，像刚才轮片的滴水啊，我已经找到原因了，就是第一个我们要注意，冰箱容易结霜，所以有时候像我们刚开始东西塞太满的时候，有空气会跑进去，所以导致结霜漏水。那再来要注意的是，我们要善用保鲜盒，把生熟食分开，分区干净，才不会有异味的互相干扰。那最后一点的话，就是定期整理，不要把那些过期的食物放在冰箱里，像这个面包一样，不吃2个月不吃就是不吃。那我是工具人小卓，喜欢我们的影片，请按赞、订阅、加分享，开启小铃铛，我们下次见，拜拜。你不是要去煮吗？不要煮饭，你不是生熟食交叉那个肉汁会导致那个味道混杂，混为一谈。没错，但不是我们的怎么跑到里面？我